新换的控制器，车辆行驶的时候咚咚咚的响，感觉这个电机在上面发震，偶尔呢它又正常，就是这么个情况，一会儿正常，一会儿通通响。千斤顶顶起来，空载运转看一下是正常的，没有问题。车主呢是在别处换了个控制器，就变成这样了。是控制器不匹配吗？我怎么感觉好像是电机护耳有问题呢？来，我们先看一下，看着3个护耳指示灯是交替闪烁，没有问题。仔细看中间这个指示灯的亮度没有两边的这个亮度高，怀疑电机里边应该是进水。我们现在把电机拆掉看一下。车主说呢，车子是正常行驶的时候，突然间就不走了，没有任何反应。然后就近找了个修车店看了一下，是控制器的问题，然后换了个控制器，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。车主说呢，这种情况那个修车师傅跟他讲，是电机和控制器不匹配造成的，所以这个电机也需要换成新的，所以没让他换，他直接这样骑着过来找我了。这个电机打开，里边竟然没有进水，很奇怪，干干净净的。那这是什么情况呢？我觉得这个护耳还是应该有问题的，所以我现在准备把这个护耳给它换掉，试一下看这个问题能不能解决。我们先把这个旧的护耳给它拆掉。这个电机里边竟然还有一个温度传感器，这个是防止电机高温损坏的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护耳已经拆掉，现在我们找一个新的护耳，我们现在把它给装上去，把上面的线给它焊接到这个护耳电路板上面。好，现在这个线全部焊接好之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护耳给它安装到这个电机里边，用这个扎带把它固定到上面。好，现在这个固定好之后，把这个多余的扎带给它剪掉，然后把这个电机清理一下。接着我们把这个密封胶给它打上，然后把电机给它装回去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问题能不能解决。这个后盖也给它打上密封胶，现在把电机给它装回去。好，现在这个电机已经安装好了，我们现在转动一下这个电机，没有问题。我们再用这个修车宝看一下3个护耳，转动3个护耳指示灯还是交替闪烁，这次看上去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现在把电机给它装回到车上，咱们看一下。奇怪，速度高了还是不行。我们现在让控制器和电机进行匹配一下，插上学习线，让这个电机和控制器进行匹配一会儿，我们再试一下。好，匹配好了，我们再试一下。空载是没有问题，我们现在继续上路试一下。好，看上去这次应该是没有问题了，高速和低速都是正常的，没有问题。那么我怀疑它这个控制器应该也是没有坏的。那我们现在把这个控制器给它拆除掉，直接换上它原来这个控制器，看车子能不能正常使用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控制器先把它给拆掉。现在这个新的控制器上的线已经全部拆掉，我们现在把它原来这个控制器把它给装上，看这个控制器能不能正常使用。如果正常能使用的话，那这个车子就没有问题，只是电机护耳损坏造成的。现在我们把上面的线都给它插上去，然后发现它上面这个有些插头线不一样，直接剪断了，那我们就直接给它接上就可以了，用这个胶布给它绝缘好。还好没有全部剪断，有些插头还是能插上去的。好，现在全部的线已经接好了，我们现在试一下，看车子能不能走。好，看来这个确实是这个电机护耳的问题，车子正常行驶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所以说呢，很多车子换了控制器能正常行驶，但不一定是控制器的问题。